So many roads to go before the dawn. Just take my hand, don't let us come undone. You may not see the glow, but I see it shine. Keep holding on, cause we're far from done.好奇你被吵了。龟狗来找你耶，龟狗要不要玩？龟狗要不要玩？玩什么？随便。我刚去上班。你怎么关的？老板说，你先回家，我就回来了。三小，你觉得怎么样？老板叫我先回家啊。老板叫你明天不用去了。他叫我先回家就对了。你被炒鱿鱼啊？我怎么知道？你的气。二组突然叫你回家，他是严肃叫你回家还是？然后现在没有我的事情要做，叫我先回家。我回家。他有没有说？他有没有说以后也可以回家，都不用来，都在这家就。就是叫我先回家。哦，干！你睡到现在啊？怎么可能？没有，我那个我晚上就起来，可是刚去看医生，那嘴巴好像嘴巴那个肿起来，好像长智齿还是怎样吧，然后吃些，那个要拔吗？就不知道，他就先给我那个消，他先给我消炎止痛药，吃的都好多了，我现在还有点痛，我跟你讲那会麻痹。我不知道要不要拔，包，可是我身上面是什么牙周炎，好像那个智齿好像不是智齿的问题，是你好像嘴巴发炎吧？你吃麻药的话，它一开始会很有效，可是吃到后面会麻痹哦，没感觉，真的。不知道麻痹不麻痹小事，反正不会痛就好。就是消炎止痛药啊。我的意思是跟你讲，你到后面就不会有不会痛的感觉了，就是会痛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他不直接拔，可能不是长智齿吧？他有说长智齿吗？我好像没有说长智齿啊，他只是发炎而已。我问他说，我问他说是不是长智齿啊？然后他没有说。你好像不是，可是每个人都不是都会长智齿吗？可是不一定要拔，不一定要拔而已，而且不会痛啊。对啊，那可能不是长智齿吧？是我以为我长智齿吧？是我自己以为吧？可能是嘴巴发炎，因为真的是爆痛。我昨天早上吃早餐的时候就发现他妈痛到不行，嘴巴张开的时候干痛到歪头。是不是左右两边痛，然后就是肿起来痛？右边痛啊，就右边痛而已，就肿起来啊，然后肿起来发炎吧。上面痛还是下面痛啊？下面。下面会不会是扁桃腺发炎啊？有可能是啊，所以他没有拔智齿，他就帮我打麻药，然后吃消炎止痛而已，所以我应该是嘴巴发炎吧？我觉得可能是感冒，然后。
嘴巴那个那边发炎，因为喉咙也在痛，我也在想是不是喉咙痛不是扁桃腺发炎吗？有可能是啊，那还蛮痛的，肿而且是肿痛，那你还对啊，就很痛啊，就我吞东西的时候痛，然后嚼东西的时候也痛，所以我今天吃，我今天吃个汉堡，吃了一个多小时，他妈的。啊你就是因为嘴巴张开很痛，然后人吃很小口，然后吞下去的时候又很痛，所以就慢慢吃啊。那你想办法玩游戏啊？可以讲话已经没问题，吃东西会痛了。讲话还好。减肥嘞。干，痛到不会想吃东西。像我昨天，照逻辑来讲，应该要肚子饿，就干。我是想说吃一下好了，才去吃，不是真的肚子饿到爆，干，痛到不想吃东西。有个姐姐生小孩了，恭喜啊，恭喜啊！谁家星星是不是她的？生出来了，生出来了。真是看，真的是碰到外套，痛到受不了。妈的，我都一直等啊，等那个牙医开门，然后去看牙。吃饭也开啊？对啊，我看完了，九点多去看。你刚刚看了？哦，看完再回来。他说什么？他说，我问他说严不严重，他说发炎，他说嘴巴张不开，怎么不严重？最严重了、哦，嗯，对啊，可能是搞不好不是，搞不好是因为我前几天吃槟榔的关系，口腔癌干死定了，感觉我在想有可能是吃槟榔的关系，吃到发炎，因为那时候帮忙搬家没睡觉，然后那个工人有给我吃那个，请我吃槟榔。你可以抽烟啊，抽烟就不会想睡啊。哪会？抽烟已经没办法让我不想睡。换一个凉一点的烟啊，嗨一点的。不够瘾哦，你还不喝咖啡？哪一个咖啡？你是说一包的还是？都可以哦，比较伟人咖啡或人家泡那个便利店泡的都蛮有用。我讲的咖啡跟你那个咖啡不讲啦。哦，你说那个咖啡，那个咖啡会睡着，会那个会躺在那边吧，都搬。为什么嘴巴烂掉了？不知道哎，他好像生病了。那这样多休息吧，你就休息到六月三十号，直接抽一抽。又可以继续休息。讲话是不会怎样，反正讲话又不用。现在已经可以张。嘴巴张可以张开一点，可是张还是会有点痛。中午要再吃药。我是觉得如果没有到很不舒服的话，药就少吃一点。看你啊。就是很不舒服才要吃哦。干。我当然知道你很不舒服。他跟我讲一定要吃，就是他妈很不舒服，不然我才懒得去看病。不然我都直接等他，我都等他自己好了。你都等到要死感冒感真的是嘴巴张不开，真的太痛我才去看。不然平常我感冒喉咙痛，我都懒得看医生。欸、我也是，干你啊！我那时候胃，我看医生，我看医生也不是。我都啊，我肠胃炎都不去看了，就狂拉狂吃，照样狂拉狂吃啊，没有在跟他怕。好猛，八加九都这样吗？而且我去看医生都不吃药，我去看医生重点是要打针、欸。我也是也看心安的，看完之后有个交代。没有，我去看他都问我要不要打针，我说打，然后打完然后药我连一包都没吃，那丢在那边。我上次还忘记拿药。啊，你刚刚找我干嘛？没有。我想问你在干嘛？没有，我们刚原本要早上九点去上班啊。如果看一下夏日特卖有什么游戏？
安安，安安，我又回来了，对，我又回来了，各位早，我又回来了，哈哈。VR，、欸、你有没有兴趣买 VR？、啊、嗯 ，PS 都没 ，PS 都没买，买 PVR。可是 VR 好闷哦。哈哈，是自己的稿，有可能。等一下，加卡西。要玩什么？我随便啊。直接在。不玩我去打咯。你要自己打咯。我说你不玩我打咯。你要玩我就陪你玩。不是你打咯是要打积分吗？不玩嘞。废话吗？敢不以为。你怎么会突然想打咯啊？无聊啊，可以开。我想戳人啊。啊你要等下打 PUBG 什么都可以啊，我没差。你比较想玩哪个？你想要玩 PUBG 还是想要玩 CS:GO？ 你选嘛，让你选。你是兵人。我不要选啊，我不要选啊。那让石爷选吧。好，石爷你选。但我在打巫师。快点啊，你选啊，不要唧唧歪歪好不好？都可以啊。不行，那你选。我怕你们脑充血啊。好啦，那就要吃鸡啦。我已经讲好你吃炸的精华了。我今天被炸一次，然后国栋救我起来，然后我跑出去又被炸第二次，然后就暴气了。脑残。这边吧，我刚好看一下，好像是这个。看一下。这个是不是？啊，补完就。这个吧，好像这个。好，我开别的游戏。好，我开了啊，要我吗？要吗？我看到了。哦，他好像急得掉。我操！我操！哎，我操嘞！爬进去！我在爬，我在爬了。对，我在里面等着救你。爬不进来是你倒霉鬼，真的是。公蛋，还有没有剩？剩你个妈鸡巴！赌完就没了。讲你不生气，我要去杀那只老鼠，受不了了。干！哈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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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一直他妈连接断掉，所以还是只能打杨家福、好吧？没有，他一开始跳下去的时候一会一直断，所以基本上你位置很难选，很容易就那个断掉是可以连回来，但是你前面基本上抢不赢人家，因为你会卡住，我会卡住。那个嘞，对手怎么样？应该在打的时候应该是还好啊。对手干他妈，对手比亚弗莱贵好不好啊？真的吗？各种趴在地上，各种跪在房间里蹲你好不好？我那时候。